过去6个月，我一直尝试修复它，几乎更换了所有部件，从手臂到悬挂系统。到底是什么死亡异响，让这辆 W213修了6个月，还是找不到它的问题？今天这条视频有一点长。首先，在视频的一开始，我要先声明，我不针对任何的气球厂，不针对任何的配件商，还有供应商，我只是纯粹和大家分享我们遇过的坑，希望大家可以避免下一次不会再重复一样的问题。在我头顶这辆 W213。Lower arm 换过2 set original 的，这个 stabilizer link 也换了，整支 bar 也换了 ，absorber bushing 换了2 set，eye bar 的 spring 也换了2 set， 还是一样不能解决它的问题。那你知道我们发现魔鬼藏在细节里面，它的问题我们找到了，这一个是从它的车上拆下来的一只 arm。那么你这样子单看的话，可能看不出任何的问题，因为这只 arm 其实真的是精精美美。但是当我们拿一只做对比的时候，你可以很明显看得到这个 collar 大小。这一只它才换不久的 collar 比较大，这个是原厂拆下来的，它比较小，所以这个碗这里呢，它有一个印，这一只 arm 它不能很好的坐进去这个车脚里面，甚至这边有被铁锤敲过的痕迹，很可能是因为之前安装的人可能以为它进不完，然后拿铁锤来锤，但是这个只是我的猜想。所以搞了这么多，甚至车主把车送去那个摇摇机也检查了，这个问题去了6间车厂，花了6个月还是不能解决。原来它的问题来自这个配件上面。那么我仔细一看，这个配件上面没有任何的品牌 logo， 只有一个零件号，所以我觉得在我手上这只鸡腿呢，它不是每次给我加的鸡腿，这一个是一个高仿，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的一个配件，导致这辆车的问题一直来回抓不完，修不会好。甚至车主告诉我们，他换了这些东西，换了 lowering spring， 那辆车放下来的时候，轮胎和 fender 之间的距离有6个手指这样多。我们也爬头，当我们在拆装的时候，我们把 lower arm 的螺丝一放开，那个 lower arm 会直接弹上来的。也就是说，可能经过之前的种种的方法，甚至尝试过用那个 upper arm 去推高它，让那个车拉低一点。这辆车架起来非常的难架，而且有很多的异响。现在我们装上去，刚刚去 test ride 了一圈，这辆车的感觉完全不一样。所以等一下我们会 finalize， 等车主过来，我们一起去试车，看看这个异响到底有没有彻底解决。最后我想告诉大家，便宜不一定没好货，但是好货不一定便宜。很多时候顾客在线上咨询给我们拿报价，我要换 lower 吗 upper 吗 absorber 啊，我的 quotation 去，人家都会说，为什么你的报价稍微高一点？因为我只会卖有quality的产品给我的顾客，我把我的脸放在屏幕面前，我不可能拿我的面子还有我的名誉来开玩笑。有一些像这样子的高仿货，可能价格很便宜，但是出了问题，花了6个月的时间，换了那么多冤枉的配件，所以你说最后你是赚了还是亏了？如果你看这条视频有学到东西，帮我按赞分享出去，评论区留言下一期要看什么车案例，我们拍成视频和大家分享。